前端是清扫部位，中间部位的话是一个暴力风扇，就是说它清扫下来灰尘直接吹走。然后这里的话是一个高清的一个摄像头，它一共摄像头的话一共是3个，都是高清的。然后的话，它现在改用成平板操作，啊，这里一共是2个，这里一个，一共是3个。就是我们录制时，它有可以填写这些资料，它的整体最高的一个清扫度可以达到1米的高度。好，达到这里之后肯定是没有1米的，接下来它可以把摆臂升降出去。好，再启动清扫。另外，我们在操作的时候，如果管道比较长，那我们可以一键向前，停，一键向后。配线的话，它是有50米、30米的一个长度哈，有2个标配的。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个中转的一个信号发射器，就是说需要连接到它这边，把信号传输到我们的平板去控制。它的整体的清扫的原理的话，就是前面进行一个清扫，这里通过一个暴力风扇把整体的灰尘往前吸，然后通过下一个口的一个吸尘器的话，把它整体的灰尘给吸走。